不管是电梯大楼还是三四层楼透天，甚至是家具摆设、艺术品、居家花艺设计，在竹北体育馆一字排开，想买房子一站式逛透透。每一家建商都有它的特色，有它的建筑美学。新竹县建商工会串联近50家厂商，首次举办住宅博览会，就是看中大新竹地区的购买能量。这是一个发展的很成熟的地区啊，而且如果你要做投资的话，应该会有蛮大的增值空间。我觉得很方便，因为有时候建案我们不晓得，可是一次这样逛下来，可能就有很多的收获可以去比较。那园区课很有趣，就是我们知道它有三高一低嘛，收入高、消费力高，什么低呢？很年轻，新竹有很多很多的小朋友，很多很多的家长亲子，所以他们都需要房子。临近科学园区，房屋需求热，再搭上房市329档期，销售量渴望冲出好成绩。但想让民众在新竹县住的舒适，相关建设当然少不了。从交通建设、环境、公共设施、学校、百货等等的一些公共建设，一直提升在我们竹北这一带、新竹县这一带。12层楼以上的，在竹北地区就达到1100多栋。就也是因为交通还有各方面的生活技能的各方面的建制完工以后啊，新竹县每年人口增加4到5000人，成长率更是保持全台前5名，县府也将持续努力实现乐龄宜居健康城市的目标。